区区一个空调，就跟洗手一样简单。首先拔掉电源，然后戴好口罩和手套。第二步，拆，握住空调面板两侧凹槽，打开前面板，上面全是灰的，就是滤网，这样往上推就能拿出来啦。下面的挡风板，把中间的卡扣往外推，拿住两边往中间挤一下就拿下来了。接着挂上接水带，随便拿个东西把带子戳到空调后面，避免挡到墙壁。右边这里是电机和显示屏，待会儿清洗的时候要注意避开。拿出空调清洗剂，插上监管摇匀，均匀的喷到蒸发器上，下面的风轮也喷上，等待10分钟。等的时候去把滤网洗一下。